乖，姐姐出去一下啊。香香也还在睡觉呢，这一天一夜了呀，我把他弄醒了。香香，你肚子饿不？哎呦，还要跳蚤耶。哎，大爸爸哦，啊，大爸爸哇，大爸爸哇。Hello, baby。哎呀，肚子饿不啊？饿不饿？饿吧，给你搞点奶喝喝。把奶奶喝了，香香。你不喝我拿你没办法嘞，啊？小香香很爱干净的，这么小她就知道洗洗洗了。小香香，香香，这么小就知道洗澡澡了呢，不错。怎么办呢？那这只小猫咪，啊，呀，它觉得自己弄湿了，可能。哟，你看，很爱干净嘞。看看小妹妹，她不会爬，看小妹妹啦。还要给他专业理发，理不去，我要吞灭了，糟糟太多了呀！不要怕啊，谢谢。好多条，放弃再放弃，你知道你怎么？这个黑人啥都吃。回来。这是满月头啊，嗯，是满月头。回去啊，给丢个手袋吧。哎呀，你这是不是话小小的，受尽磨难，真的是。哎呀，不用。啊，吃软块，挠挠都挠过。小可怜，你怎么这么多跳蚤呀？它真的是哪里来的哦？不知道。很奇怪。这小好笑吗？这是有本领吗？阿三，跟屁虫。阿三，你逗逗就行，多有意思。香香喝奶了。香香，张开嘴巴，喵喵。来，别在哪边回？抓抓，抓抓。好吃的，好吃的，喝奶奶了。晓得我学起来都会的。咪的呀，发出来，发出来，这样动，我咋发动我？给它引起来。喵，喵，这意思啊？这么小的小 baby， 帕克会不会吃醋啊？不会吃醋，为什么？帕克大哥，你在干嘛？摩托啊，很享受哎。呀，这是妈妈的味道。轻松戏，你好 ，thank you， 香香，呀，好香香，香香，嗯，香香，香香，嗨，帕克哥哥，你要养猫吗？帕克哥哥，你要养猫吗？要不要养小妹妹？帕克，带回去好不好？嗯，我们当然喜欢喝的啊，你不喝给白白喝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